你老婆不让你玩游戏，不让你买喜欢的东西怎么办？我掐指一算，我已经结婚20年了，我和我老婆认识也有25年了，也算是老夫老妻了。我很庆幸的是，我老婆还是挺支持我的个人爱好的。比如2003年花2000多块钱买了个 PS2， 2006年花小2000买了个 NDSL， 这俩都是我老婆陪着我去实体店买的。她看到我买了自己喜欢的东西的那个兴奋劲儿，她也挺高兴。还有2007年学车，2008年买车，这也都是我老婆强烈要求的。其实我这个人对开车没有特别大的兴趣，不过幸亏那个时候买了，要不然就没有金牌了。2010年我买了人生第一台 iPhone， 这也是我老婆主动让我买的，说这东西这么好，你又喜欢数码产品，应该体验一下，说我也值得体验一下。然后还有2018年买 PS4， 2022年买 PS5，2023年买4080显卡，这些我老婆都不拦着。在满足我个人爱好这方面，我老婆比我妈还要更关注我。Nice。而我老婆自己呢，不要金银首饰，她也不喜欢，也不过度买化妆品，平时就是喜欢做的家务、做的饭、看看剧，出门旅游就喜欢吃点当地的美食什么的。我估计很多小老弟就要问了，大哥，你这是怎么做到的？下面我就分享一下个人经验，仅供参考啊。首先，首当其冲的第一条，那就是信任，别背着对方做事，别瞒着对方。这点是我老婆教我的，在我们刚认识的时候，磨合期的时候就定下了这条铁律。后来我发现很多夫妻做不到这点。第二，在找对象的时候，一定要找一个自己喜欢的，在一起放松的、舒服的，这很关键。那对我来说，我喜欢漂亮的、赏心悦目的，据说看美女可以长寿。那咱就取回了一个自己喜欢的美女，天天看。其次就是对脾气，这有点玄学啊，其实包括并不限于价值观、门当户对、家庭出身、生长环境等等。说简单点，就是你们两个人在一起待着比较舒服、比较放松，两个人在一起不可能没有矛盾，最关键是怎么能自然地化解、修复这个矛盾。比如长得漂亮的女人一般脾气都比较大，但是我这个人脾气比较好，包容性比较强，我老婆脾气差这点我并不在意。那如果我真的生气了，我老婆还会服软来劝我。算命的先生都说我俩是相生相克。下面重要的来了，作为男的，家里的顶梁柱是要把重要的事情做了，比如挣钱，但不能不管孩子，还要适当的做家务，像买个游戏机、玩游戏、鼓捣电脑，这些爱好都是次要的，可有可无的，你先把主要任务完成了再做这些支线任务。10年前我也买过一个机械键盘，花了499，当时我看中了一个999的键盘，但是我舍不得，所以呢，我老婆也知道我有分寸，知道我花钱很谨慎，不会乱花钱，所以她对我比较放心。看完上面的内容，如果你还不了解，那我就再点透一些。作为男人，你就是户主，你要立起来，你要往这个家主动的去输出秩序，而不是被动接受或者摆烂。赚钱养家是第一位的，钱就是养分，家里家外都需要这个养分，这也是你立足的根本。第三，不能不管孩子，拿赚钱养家作为理由，孩子的事全交给妈妈，孩子的成长是需要父亲的，特别是一些原则性问题，必须爸爸出手管。另外，爸爸平时还要多陪伴孩子，据说多跟爸爸玩的孩子，各个方面都会比较好。我闺女好像2-3岁的时候就坐在我的腿上陪着我玩撸啊撸，她还帮我看兵线。做好以上这些，你说你花个500块钱买个自己喜欢的键盘怎么了？每个礼拜花2-3个小时玩点自己喜欢的游戏过分吗？如果这都过分，那说你过分的这个人就太过分了。